噔噔噔噔，大马的钢胶非常舒服，非常舒适的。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新闻报报看，我是卢卡斯。随着我们的经济发展越变越强，我们的社会是不是也应该不断的进步呢？没有错，但是呢，在大马有些事情永远是不进反退的。什么事情呢？当然就是我们政客脑袋里面的智商，以及大马的公交完善程度。没有错啦，这就来到了我们今天要讨论的主角——大马的钢交。是大马的公交才对哈。公共交通呢，它是一个城市的枢纽，负责我们整个城市的血脉流通，也就是我们的人员流量了哈。你可能就会问说，公交有什么重要的啊？为什么要讨论这个议题？有车坐就好了，谁要坐公交哦？哇，口气讲到这样大，这样好像讲到你买得起车这样。哎，不要装了啦，你们穷到连我们会员都不肯加入，还在被办有钱。不好意思，这个我们携手写的绝对不是我的肺腑之言啊，刚才讲的话 ，OK 啊。那无论如何呢，公共交通真的非常重要，因为呢，它是我们这个社会里面低阶层收入群体最主要的出行工具，也是很多城市人为了避免交通拥挤而会乘搭的出行方式。但是呢，随着我们城市的发展，我们可用的土地就会越变越稀缺。也因此呢，如果你要开车的话，你会发现呢，马路的长度、数量、宽度都是有其极限的。而且呢，无论你坐马路的这个速度多快啊，你都赶不及我们人流量的增长。也因此呢，到头来一个城市要永续的发展，公共交通还是变得非常非常重要的。只有公共交通做好了，所有人民才可以平等的在里面生存，而且呢，还能够减少我们城市的污染源哦。在大马，我们的公交啊，就跟去秋文生日派对的网红一样，很多啊，我是指种类了哈。比方说我们有公交巴士啊，还有这个吉隆坡的 KTM Commuter 啊，轻快铁啊，单轨火车啊，吉隆坡机场高铁啊，巴士捷运系统啊，还有这个最新的 MRT 啊，总之种类非常繁多。但是呢，数量很多不代表质量就很好，就好像有些网红的 views 一样。等一下，我们现在是怎样？是要靠黑人来红是吗？我们不需要做这种事情的哈，不要乱讲哈。回到正题，如果你去过柏林、东京、上海、台北等等，你就会发现呢，其实啊，公共交通是可以非常舒服、非常舒适的啊。可惜呢，你们穷鬼没有办法出国啊。开玩笑哈，也是携手写的，不是我讲的。总而言之，国际机构 Arcadis 他在2017年的时候就针对全球百大的城市啊做过公交系统的评估，然后出了一份报告。这份报告的名字叫做《可持续性城市交通指数》。然后呢，这份报告里面就显示，噔噔噔噔噔，你猜吉隆坡在100个城市里面排名第几？答案是95，没有错，我们排名在倒数第五名啊，远远被国际水平抛在后头。这其实呢，也是非常符合民众对于大马公交的一个印象哈。一下呢，这个捷运停电啊，延误啦，巴士啊常常不来啦，肮脏啊，然后车厢很少啊，每天上班之前都要变成一轮沙丁鱼哦。哇，真的是非常非常让人头疼。而这种种的不便呢，就会直接让我们的乘客量变少。虽然呢，从2015年开始啊，吉隆坡的轨道交通运输网就获得了全面的提升啊，我们新增了那个 BRT， 还有那个 LRT Extension 啊，双加捷运等等。但是呢，同年 Glanar Jaya 轻快铁的这个季度乘客量啊，从2015年的第二季度的228,673人次掉到了2017年的第二季度的217,383人次。安邦的轻快铁呢 ，Commuter Monorail 等等的乘客数量也是在相应的不断的递减的。我绝对不是以偏概全，要知道哈，这两个地铁它可是覆盖了巴生河流区域720万人口非常重要的指标啊，是全国人口的26%啊。就算呢路线增加了很多，可是你会发现什么？我们用的人越来越少，这是一件很可怕的事情。就好像我们的影片越来越多，但是 views 却会变越少，你不觉得这是一个 YouTuber 的末日吗？
啊，好彩没有发生在我们身上，我们的 views 还是很多的啊，请大家多多 share 出去。那为什么我们的公共交通会被人民抛弃呢？啊，首先第一件事情，最大的问题就是我们公交系统的规划非常不完善，是没有错哈。我们的 line 很多，但每一条 line 自己的站点也分散得非常的不均匀 ，line 与 line 之间也缺乏连接啊。举例而言 ，Panda Indah 这个 LRT 站。居然坐落在密集的住宅区当中，如果你不熟悉这个搭曼、你根本都找不到这个站点在哪里。又或者是车当站的位置居然是在塞车的黑区、你要坐个公交还要塞车塞到那边去、还有谁要坐 诸如此类的设计呢比比皆是，车站分布的区域太少，没有停车位等等的问题，都是我们公交系统不完善的铁证，更加呢没有像中国一样、利用所谓的共享单车来解决最后一公里路。那换而言之呢，你要去到 LRT 站、也要搭车，那不如就直接搭车去到那个目的地咯，就根本没有人会去使用这些公共交通了，用起来非常不 friendly。 好啦，那你这个时候可能就会讲，是轻快铁有它的缺陷，那我们就应该靠公共巴士来弥补啊。虽然站点很远，但是巴士还是可以到啊。啊，你说没有这个共享单车，但是巴士也可以载你过去，你再走多两步路吧嘛。理论上来讲，确实哈，我们应该用巴士跟轻快铁去做到一个互补的作用啊。就好像我们频道里面的这个内容跟笑话不够，就必须靠卢卡斯的颜值来凑一样。但是呢？大马的巴士也不好啊，没有好到哪里去啊！单单是巴士和这个路线啊的数量啊，就已经非常非常的令人堪忧了。还是拿刚才的巴生谷为例哈，将近呢有800万的人口哈在那边，可是呢我们却只有1200辆巴士。啊，反观其他的都会，800万人口的伦敦有7000辆巴士。新加坡呢人口有500万却有5000辆巴士，大马连人家的皮毛都不到啊，怎么可能去承担得住这么大的载客量呢？所以当大家不搭巴士的时候，就进而不会去搭其他的公共交通，因为根本都去不到那边嘛。到最后的结果是什么？这些公共交通就没有人要搭啊，没有人要搭，然后怎么样啊，政府呢就会越来越懒惰去管理，然后这个管理层赚的钱也越来越少，就更加不可能拿钱去投入把这些地方变得更好，结果呢这个恶性循环就开始产生，就这样子一直轮。所以呢大马的交通就变得很烂。那为什么大马的整个公交的布局会这么的混乱不堪呢？好，这就来到了我们的 point number two， 因为我们有参差不齐的营运上和管理层。大马的地铁服务呢多以 BOT 模式来运营，也就是 Build, Operate, 然后到 Transfer。 比如说哈，我们要新建 Kelana Jaya Line、那这个时候我们就必须先找一个运营商让他去建，建完之后呢让他去收钱，收一个20-30年给他赚到宝，赚到宝之后才转交给政府。哇，这样政府就是这个一本万利哈，根本都不用出本钱就可以赚到一个免费的，听起来很棒。但问题就在哈，在大马每一条 line 的建造期和建造商都是不一样的，也因此呢我们路线规划也会变得非常的不统一。这也难怪呢我们的捷运、轻快铁、单轨、这个通勤火车、 BRT 巴士等等的路线常常很难很难出现一个互补的状态，规划的时候也没有进行一个统筹，而是各自的财团去做各自的建议给政府说，我要建这个啊，然后政府就批。例如呢玲珑集团他负责 Kelana Jaya Line、而这个 KLIG 则是负责 Monorail、大家呢都是这个盲人摸象哈，没有一个大局观一起配合在做，结果搞是搞起来的，但是整个规划却非常非常难及格。而当中呢确实有很大部分是政府的失责，没有好好的去做这些统筹和 planning， 只会放任了各自的财团的审批，然后也没有去统筹大家一起坐下来开会这就好像呢你找了装修工人，你好歹要统筹一下所有的装修工人的这些审美施工的手段等等，对吧不然的话你家里有4面墙，一面油成红色，一面油成蓝色，一面油成黄色，怎样你是住在幼儿园里面这么多 colorful 的，你是不是会气到疯掉？
当你很生气的时候，你会做什么？就是吃东西咯，吃完你就要做什么？当然就是刷牙嘛，对不对？各位，我们终于找到厂商了，就是 Oraspa 声波牙刷。我们每个人都有手，但是我们还是会用洗衣机。为什么？因为机器永远洗得比人还干净。如果我们用手刷的话，一分钟只可以刷100到200次。可是如果用声波牙刷，我们可以刷多少？我们可以刷多少次？就是36000次。也因此呢，有90%的顾客啊，都会跟老板说，他们使用之后牙齿变得更洁白了。我自己使用了2个星期之后，也发现他们的这个软胶刷头啊，有注册专利之后，果然是不一样啊。哪怕我这种牙齿敏感的，刷了之后也不会流血，有戴牙套或者假牙的也是非常方便使用的哦。而且我牙齿很容易卡东西，我平时刷要刷很大力，然后就会流血。可是我用这个震一下，它就出来了哈。大家不要把这个震的东西拿去做别的坏事哦。而且还是防水防摔的哈，价格呢也非常经济实惠，只要外面的价格不到一半。现在老板还说，因为他为了回馈抱抱看的粉丝，还特意给了一个 promo code， 你只要在他们的网站里面打上这个 promo code Lucas， 你就可以获得买一送一的优惠。在48小时之内下单的话，还可以免费获得3个软胶刷头，价值30元。所以各位真的非常好用，赶快把它买来送给你的家人、伴侣，还有你家的小孩吧。我们刚刚讲到哪里啊？哦，我们讲到了就是这些轻轨啊，非常的规划不健全。但是你以为巴士就很好吗？巴士一样也是服务非常糟糕的。我们的前交通部长的特别事务官庄毅就指出啊，公共交通的规划权过去呢往往非常集中于中央，结果导致呢很多政策无法因地制宜。简单来讲，就是那些中央政府又不懂我们当地的这些公共巴士的需求，他只会以一些非常简单的 SOP 来做判断，可是根本都不懂啊，我们当地人根本在这个地方可能都不需要大巴士还是怎么样。只有把这个权力交给当地人去规划，才能够规划出最适合当地人的方法。其实在外国，这些权力都是下放给城市当局的，但是在马来西亚，不知道为什么我们的政府就是觉得啊，这个钱从布城出来就一定是要布城管，这样子非常的奇怪。所以总的来讲，从宏观角度来说，我们的城市规划就跟吸尘机一样， It sucks， 没有适合的建造基地，没有适合的步行距离，还各自为政，没有一个人去统筹所有的发展路径等等，都是我们如今公共交通看起来非常混乱的原因。哇，那这些原因卢卡斯你都看得到，难道这些政客看不到吗？又或者是说他们是在视而不见呢？你看我们的频道就是要层层剖析的嘛，这就来到了我们第三个最重要的问题，那就是政客的利益绑定。大马人的拥车比例其实是非常高的，我们比起公交更喜欢开车，但这能够怪是人民的错吗？如果真的要怪的话，我觉得有一个因素是我们不可以忽略的，那就是当年我们所谓的国产车计划。当时候为了提升我们的制造业，我们呢就开拓了国产车计划，所谓的 Proton 啊、 Produa 啊都在那段时间推出出来。可是问题就在于这些车啊，它的数值质量其实没有特别好，跟外国比较起来啊，根本都比不赢人家。那怎么办呢？于是呢我们就开始不搞出口，而是搞内需，就是把这种啊看起来性价比比较低的车卖给我们自己人。而且呢，为了防止外国车的竞争，我们还怎么样设置了一个非常高的进口车关税，来让这个 Proton 跟 Produa 看起来变成我们马来西亚人最棒的选择。但其实真的不是特别好。而且呢，为了提高整个产量呢，也不断的鼓励人民去买车，给很多的石油津贴，让你在买车之后可以开到爽爽。我们的马路呢也是越来越完善啊，建得非常非常多。结果导致的是汽车工业迅速发展啊，但是呢整个政府的心思啊都只放在汽车产业上面啊。现今呢，石油公司啊、大道公司啊、汽车产业啊，全部都是赚到盆满钵满的。哎，等一下，这个 Proton 有赚到盆满钵满没？甚至是呢，有一些阴谋论还讲，政府为了鼓励你买车，而故意把公交变得非常烂。好，我不知道这个是酸民的自己创造出来的阴谋论，还是它有可能是真的啊？我不知道啊，我不负责哈。但是无论如何，当汽车产业越来越重要的时候，
公交产业自然而然就会被晾在一边，变成一个咸鱼这样子。但其中更大的原因是什么？原因就在于利益两个字。你想想啊，石油产业、大道产业、汽车产业，这些产业都是政府可以抽税抽到很爽的产业来的哦。可是公共交通呢？公共交通呢？是一个政府要贴钱的廉价服务，一种纯粹的惠民政策而已。你骑一两毛钱，所有人就骂你，这种东西不好赚。那如果你是政府，你会选哪一则？当然是选前者啦。所以呢，它就是一个一个原因叠上去的啊。政府没有什么心思要管，结果导致管理的时候呢，所有的建造商没有办法被很好的统筹，大家都乱乱来，然后导致整个公交变得很烂，没有人愿意去做。如果没有人做，就没有更多的钱去把这些公交越变越好，而没有人做，政府也懒得管，就变回了我们的第三层，它就变成一个更大的 loop 在被一直转一直转，很像爱情摩天轮。现在法国最大三个建筑师已经在设计爱情摩天轮，里面连洗澡都可以。但是各位，公共交通一定要把它完善化，否则的话吃亏的永远是这个国家。世界银行的报告就显示啊，因为大马的整个公交太烂，你每天被堵在路上怎么样，你就没有办法去做工作好来，结果导致大马的这个 GDP 损失了127亿令吉。学者黄景荣也告诉大家大马要平衡发展，公交也要做得好，因为只有公交做得好，我们的人流量才可以不断的扩展出去，从一线城市慢慢的扩展变二线城市，把马来西亚变成一个真正的发达国家。东西卖得出去，人进得来，发大财。但讲了这么多，还有一个原因是最重要的，就是娘嘛，我们不用塞车啊，每天都塞一个小时干，不能讲出话，我们就变成沙丁鱼了，很可怜啊。所以各位，城市是我们生活的地方，更是很多外乡人筑梦的起点，而公共交通就是这个城市的血液命脉，只有这个血液命脉能够真正的变通，才能够让所有的人民过上更好的生活。所以我们希望执政团队，虽然我也不知道现在执政团队是哪一位，我们希望无论谁上台，一定要把我们的公共交通给搞好。但是如果搞不好的话，那我看我还是去买辆车比较快啊！妈的，马来西亚的这些政客干了，买车更快了，屌。OK， 刚才是绿幕我没有骂粗话不算在正片里面的。OK， 绿幕就是不算的。总而言之呢，还是老话一句，马来西亚真的要变更好，那我们需要更多人来关心我们的政治。好的，我是新闻报报刊卢卡斯，今天的公共交通系列希望能够对你带来启发。如果觉得有用，记得按赞，记得 subscribe 我们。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！我去搭公交喽。所以呢，如果你真的买不起车，找不到解决方法，那我觉得你唯一可以做的事情就是分享这视频喽。你还等什么？赶快 share 啦！等什么？不然 subscribe 我们，按赞，还有小铃铛啊！当当当当当。我还讲什么我都不懂，很累哦，半夜哦，我录到很累。